再借告元佛子洗耳听真，今本是三奇劫，苦不堪云。天该老，地该残，气数已尽，为母我其人的伤损而生。开文运，吹绝路，洒下金线，铲天道，撑一贯，灌满乾坤。拆弥勒，掌天盘，万旁归正，命天然，掌道盘，灵妙化身。四大权，掌敕令，万神助道，代天宣，飞鸾化，诸佛诸真。先天理，母不留，先佛神圣，众菩萨，众仙真，巨头凡尘。论天大，论地大，为母命大，顺者昌，逆者亡，天渊之分。此一次开普渡，亘古无有，万古的真奇缘，巧遇此春。上渡仙，下渡鬼，中渡善信，收千门并万教，同归正根。传末后一着仙，天机玄妙，得一指开经锁，现出金身。先传这古河童，灵山圆正，次点这玄关窍，正阳法门。再传这无字经，通颠神咒，念动了仙佛圣，来护而生。得天道，天榜上英名高挂，地府中勾了账，脱出苦轮。朝闻道，夕死可，凭此一指，指出来无价宝，直返妖灵。上上圣，一步超，至简至净，脱凡体，成圣体，极乐长春。并非是空口说，真凭真证，而且这假色身，可证明分。冬不挺，夏不臭，容颜端正，此本是腐皮囊，得证今生。如不信，命真灵，来谈可证。世事真，件件实，岂有虚云？真天道，真天命，三界无二，有道统，祖祖传，直到而今。二九盘收束起，功常应运，在家中而出家，火宅僧人。金石下真机展，普遍大地，诸天神，众仙佛，共下东陵。各处里施显化，惊醒迷子，或飞鸾，或借窍，轻渡圆真。苦海中驾筏船，渡完九二，三天世人间半，天界人云。各应当加殷勤，孜孜精进，替词传，代天化，助尔师尊。道赖人而宏展，人赖天助，天人皆活泼泼，建立功勋。现如今北方道开化已久，难选这大栋梁，真中之真。故此的为母我金锤世界，催促我好儿女一齐知音。修天道离不了开阐度化，发婆心用苦口，不倦慧人，必须要立定了冲天大愿。贵乎汝实行办，正己成人，挂虚名，图好看，滥竽充数，像如此难以返极乐家门。又或是假面具，敷衍了事，终究来必然是堕落沉沦。忽行止，忽做错，半途而废，打残灵，压阴山，永难翻身。望我的元佛子早些快醒，蒙永进灌始终，定然成真。外公满，内公圆，速速度化。上圣位，千叶莲，立于凡尘，任儿是大落仙，佛祖降世，无真功，无实善，难返妖灵。听母劝，再不可，不肯发愤。如若是慢一步，难立功勋。为领袖，为坛主，责任重大。一人愚，万人追，误己误人。如若是一人明，智慧广大，能引贤，能调众，万人成真。金小玉办事人，坛主领袖，各应当发刚毅，勤上加勤。设何法能度得迷津灯暗？用何法能催众齐发真心？心要似行云变，意如流水。
随上下，随方圆，能虚能生。和而流，事大过，依理为准。扫贪嗔，断痴爱，精进法身。功越高，位越显，时刻谨慎。登疾风，坠下来，万丈渊深。飞得高，跌得重，一定之理。又岂可聪明子做了痴人？为三味，思九思，言行相顾。遵三省，守四物，方是贤真。遵训行，登圣域，其乐常享。不遵守，任己意，地狱三生。又批了一篇语，佛子牢记。三才习，稍静坐，再垂训文。